请问华语搞什么鬼？台语讲做变声网。啊，这个网吼，正确的台语汉字是下骹倒一个 ？A 网 ，B 网 ，C 网。老师，这我汉字我无介绍，你敢有写过？变声网。变声。 B 俩棒，俩棒，是文字迄个棒，所以 B 这个棒就是文字的棒，啊变声棒，啊伊声那无可能是 C 是迄个寤寐魍魉的迄个魍嘛，就是鬼嘛，你搞什么鬼？啊鬼甲迄个鬼字边敢有可能？我是以我是提出一个看法啦，你想看嘛？但是我感觉你的直觉是上对的，因为我只是我唔知影答案，我会去思考。你听我意思啊 ？A 绝对无可能，A 无可能。啊 B 是迄个文字的意思。啊你写那直觉你会想到 B， 一开始的时候。本来一开始是想要感觉就是跟他俩棒。啊因为台湾汉字伊较无迄个，伊的逻辑甲华语是较无共的，我感觉是安尼。所以 C， 我想要讲 B 诶。你这小可爱一边。啊，拢会。啊，无投票啦，啊，无投票。来啊，时间到啊！来。 C， 我确定答案是 C B 棒。好，来，咱来看这 B 棒，对唔对？C， 确定吗？确定。为什么是 C？ 加讲话，差不多拢无镜头，加讲话，为什么是 C？ 啊，不是 B 就是 C 啊。B 啦，你刚才讲两个，啊，不是 B 无你嘛通啊 A 啊，我无介意，我较介意 C 啊。哦，你较介意 C 就对啊啦。好是啊，伤济片啊。我剧本，我剧本台语剧本，我分起来大概我嘛是讲 C。好，恁的答案是 C。好，咱来看这里 C 棒对唔对？哎呀！容易得到1万咯。好，来，咱请老师解释。好，恁千万唔好误会，讲变啥物网像网啊，伫遐飞来飞去掠袂着吼。迄是网，第二字是网仔的网。啊，咱啥爱用尾是迄个网吼，因为咱伫山顶吼，那准讲涂骹咧爬有一寡蛇毁魍魉，迄是华语的。啊，毋过那准讲伫空，迄是第涂骹嘛。啊，你若空间伫遐走咧，甲你乱咧，有一寡魑魅魍魉。吼。啊，所以迄个魑魅魍魉就是讲，可能查某鬼。嘛有可能是查甫鬼，啊，这物件伫遐有当时咱拢讲拄着魔神啊，行去山顶可能就拢无去啊。好，啊，所以这个网就是迄款较歹的魔神啊，啊，咧甲你带，所以你伫遐安尼鬼鬼祟祟，那鬼咧是咧变啥物网，是要甲我做啥物无好的代志，所以咱就是选择甲鬼有关系。